我们每个人都有很多面向的个性。举个例子好了，比如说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朋友，他明明就是很小辣椒，可是他对妈妈特别的温柔孝顺，或者是他对情人特别的温柔。有些人明明就是脾气非常好，可是偏偏就有那个很奇怪的毛毛的罩门，你一踩到他就暴怒。我狮子座，可是我偏偏有那个很洁癖的处女座的行为。不要怀疑，一定也有人跟我一样。可是你说他这样子是单一个性吗？为什么会这样嘞？因为我们的教育啊，一直以来都还蛮扁平化的，我们不太习惯去多面向的去看一个事情，也没有习惯的去多了解自己。对，大月发现一个非常棒的工具，像星座啊、血型啊、生肖啊，其实这个范围都有点大。那紫微斗数呢，它可以很细项的去了解到你对各方面的不同的关于自己的个性，挺好用的。那我们一起来进入紫微的世界吧。不管你有没有去算过命，或者是呢你自己下载了手机 APP， 你应该都会拿到一张你的紫微斗数命盘。那紫微斗数命盘呢，基本上是看没有啦，虽然上面都中文字，然后我们会常常以为我们看到的那个字就是那个意思哦。可以这么说啦，可以这么看，可是其实呢，这个很厉害的紫微命盘呢，在解释起来又不是这个样子。有时候呢，你看书呢可能还看不懂，那这边呢，大月老师来帮大家做一个很简单的基础的认识。当你拿到这张命盘，你首先会看什么地方？名字、生辰，这个就很重要。首先呢，先看一下你的出生年月日时有没有输入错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只要你的时间不对啊，你的整个盘就不一样的哦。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要跟大家厘清一下，你拿到的这一张呢，其实它叫做本命盘。本命盘呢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这个人出生，你一生出来就带来的一个个性的特质，讲的是你觉得、你认为你可能有的态度或价值，不代表现象哦。不是说你的这个盘上的夫妻宫是什么，你老公就是什么哟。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，一定要跟大家讲清楚。我们今天啊，要先来认识这个本命盘。紫微斗数的系统啊，根据了时空环境去对应，总共有设定了12个宫位。我们的题目你可能会有至少12种个性，因为我们知道嘛，紫微斗数里面有14主星啊，它会平均散布在各个宫位。可是啊，每个主星是不是它的本质不同，它的价值不同，它的想法不同，行为什么都不一样。当它放在不同的地方啊，表示你对这个时空环境、对这个态度价值，你可能就会展现出不一样的姿态哦。我们就先来认识一下各个宫位。首先呢，你一定会先注意到一个跟自己息息相关的宫位，它就叫做命宫。我们假设命宫在这个位置，什么是命宫呢？这个就很容易理解啦，跟你生命息息相关的，你可能的想法、行为、态度、展现的模式、个人的特性、价值、能力，全部都在这。命宫主宰了你的一切哦，这个会影响你最多。这命宫大家一定会先看嘛，我的命宫在哪里，命宫有什么东西。其实我们在看紫微斗数命盘的时候，不可以只看一个宫哦。这个是一般人在看到你的盘的时候很容易，你买本书嘛，我的命宫是紫微星，于是乎我就翻开这本书去找找紫微星座在命宫是什么意思，会不会准？是会准啊，可是你总会觉得奇怪，有一点点的不太一样。因为我大部分的时间可能是像书上写的这样，可是
明明我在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又是别的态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其实我们在看紫微斗数命盘的时候呢，并不可以只有看一个，要看一直线。啊，什么是一直线？如果我们把它换成是圆形的话，圆形，那它的一直线呢就会在这里，它的对面就叫迁移宫，命宫。对面就叫迁移宫，迁移宫呢，其实代表了一个人的内心，我心里面的想法。那这个心里面的想法，有可能是隐藏的，有可能是展现出来的。所以这个宫位啊，也有那个你在外面展现给人家的感觉，互为表里。所以呢，这个是你生命的价值态度，这个。就会是你心里面的想法，或是你展现出来的，给人家看，别人觉得你是什么样子的。老师，我听到这里我就卡住了，我听不懂什么叫做展现出来的态度。比如说，就以去游泳好了，明明你心里面就很想穿比基尼，可是因为在这样的环境下，没有漂亮的沙滩，没有很好的身材，我还是先隐藏起来我很想穿比基尼的心。于是乎在台湾，你甚至连游泳你都不去，结果今天朋友揪一揪，我们一起出国去玩，我们到了一个外面，到了外国，到了菲律宾，到了马来西亚，然后到了一个美丽的海边，放眼望去没有台湾人，天哪，这根本就是天堂，比基尼瞬间换上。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情形呢？其实很多人是这个样子哦，在这里我可能放不开，可是我有这样子的想法跟这样子的欲望，我到了外面，我决定把它展现出来。所以这个部分啊，会是你可能隐藏的心里面的想法，或是你展现出来的行为给人家看的，是不是你？都是你哦，你有可能这里跟这里是不一样的哦，双重个性的，对不对？不要紧张，我们有十二重个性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下一宫，这个位置呢都是固定的，命宫的顺时针一个，一定是父母宫。父母宫顾名思义就是父，有母吗？没有哦，虽然它叫做父母宫，可是其实它代表的是爸爸的意思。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嘛，本命盘是先天的个性价值，你觉得，所以其实这个父母宫呢，可以表示的是你觉得你的爸爸是怎么样的人哦。这个宫位呢，是只是你看爸爸，你觉得他是什么样子，你跟他互动的关系，你怎么对他，他怎么对你，可以参考他，不代表你爸爸真的是这样子的人哦。这个可以解惑一些，比如说我妈妈生了五个小孩，你要想想这五个小孩应该每个人的命盘都不一样，应该每一个人的父母宫、兄弟宫、其他的宫位都不一样啊。那可是我们的爸爸妈妈同一个啊，那我们要怎么解释这个命盘呢？所以其实这个是我们看爸爸是什么样子的哦。好，那父母宫的对面是什么呢？为什么父母宫的对面是极恶宫呢？父极父极，你有没有想过你长得怎么样，你有没有一些什么不错的遗传，来自哪里？父母嘛，爸爸第一个一定会想到爸爸嘛，所以呢，他父母跟极恶他是会在同一条线上，这个位置都不会做变动的哦。在你的命宫的顺时针一个一定是父母宫，父母宫的对面一定就是极恶宫。那极恶宫呢，就是关于你的遗传，关于你的外形、长相、先天身体的状态，你会想要怎么样去运用你的身体，你的体能啊，这个都跟极恶宫是相关的哦。再来，父母宫的顺时针一格一定是福德宫哦。这个福德宫跟福德正神有没有关系？没有关系。福德宫呢，一定是在父母宫的顺时针一格，讲的呢就是一个人的精神啊、灵魂的状态，一些想法啦，一个精神上的跟内心的想法有没有不一样，有一点点的不同，
它有一点像是你的灵魂。那除了精神灵魂之外呢，福德宫还有一个来财方式的解释。那福德宫的对面呢，一定是财帛宫。我们说财福一条线，这个记得哦，顺序是一样的，财容易明白，然后就是你理财的态度啊，赚钱花钱你会有什么样子的想法，对钱的看法。那因为它是一条线，福德宫也会有解释成为你的来财方式哦，你会怎么样的赚钱。那我们讲到这里啊，其实有一个概念，就是每一个宫位的对面啊，其实都有那个宫位的内心的想法。就像这里是他内心的想法，所以这里会有他内心的想法，这里也会有他内心的想法。咦，很好玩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们继续看下去。